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王世义。大家听说了吗？在那个2020年5月13号，也就是前几天，巴西 UFO 事件上了热搜。就从那个视频来看，是真的。事情起因啊是这个样子，就是在5月12号，巴西里约热内卢的马格市，天空中呢突然出现了几个闪烁的光点，这个呢就属于群体目击现象，所以有很多不同角度的视频就流传出来了。有的人拍到的是那个蓝色的小光点，放大后呢看见的是明显的衍射光斑；有的人拍到的是红色的小光点，就一闪一闪的在那亮着。这个影片已经有40多万的播放量了，可惜就是没有人翻译成中文。全片我看到这个蒙圈呀，都是葡萄牙语，我只能从语气来感受这个摄影人的惊讶。Como ela viesse? Como ela viesse? De lá do outro lado. Meu Deus, Alex, tem um aqui embaixo. Tem um vermelho agora. É balão agora. Não é balão, caramba, o balão não anda naquela velocidade, não. Caralho, tá subindo, viado. Não, vermelho, tá conseguindo ver vermelho? Caralho, mano, eu tô arrepiadaço, velho. Aquilo ali não é balão, não.然后呢我就看评论，发现很热闹，很多人都说自己也有幸看到这个。他说那个红色的闪一下就停止移动，过一会儿又闪一下就又停止移动，有点像咱们小时候玩的那个123木头人。原本我并不是太在意这一类新闻的，因为这一类很多都是从拿以前的拼凑的。后来就因为看到这个视频之后呢，第二天有大量的军用飞机赶到那里，而且还打掉想要拍摄的民用无人机，我才来了兴趣，研究了研究。不过其中有好多鱼目混珠的，就这个居然也有人说是穿越军方重重封锁，拼了老命涉险拍到坠落的 UFO。 我本来是怀着对它的敬意，赶紧用我这个 4G 网保存下来，等我放大之后呢，就这我们小时候洗衣服的那个不锈钢大铁盆。这样的话不如探讨一下谁这么没有公德心，洗完衣服乱呲溜。后来这个当地有很多媒体就进行报道，当地政府和军方就说他没有看到任何的不明飞行物，更没有任何异常的事情发生，世界依然很美好，大家可能眼花了。但是就在第二天啊，就有很多居民看到这军方的直升机啊就来到这个 UFO 坠落地点来回巡视。这个坠落地点是在巴西军用物资工业公司附近的一个森林里，坠落的地方呢完全封锁，不允许任何居民和记者进去了。但是天网恢恢，总有漏洞。有一个妇女呢就在这一家公司的大门看到了从里面出来的一些工人，就询问他们，哎，这里面是 UFO 吗？其中一个人就神色很严肃的左右看了看，点了点头，小声说，除此之外还有人拍到了，就是现场有棵树明显是被撞断了，这个树后面呢是看起来黑不隆咚的区域。还有视频拍到这个封锁区域里面听到了很多枪击声和爆炸声。Passarinhos todos. Jesus do céu. Vou tentar subir aqui, calma aí.枪击声很好理解啊，因为有很多居民好奇嘛，拿出无人机去看，然后被军方给打掉了。但是爆炸声就不知道了，这无人机掉到地上还会爆炸吗？而且有很多大量的浓烟就冒出来了，猜测一下可能是在进行强行爆破之类的，但是我也没有证据，仅限猜测了。这个军用飞机是被证实的，因为在软件上和这个视频中都有出现的。然后当地这个居民啊，就是马格市的居民，这个马格有点像骂人似的，在网上留言说这里确实发生了大事，但是呢他们不想说话，并且按大众的预期想掩盖这件事情。这个他们指的就应该是军方或者是
巴西的政府吧。事情发生后的几天呢，这个地方仍然被军方通过直升机巡逻的方式严密的控制。这次啊，在巴西坠落的究竟是什么，目前没有确切的说法。这个不像罗斯威尔事件那种，就先有居民看见了，然后才是政府出面，也不知道以后会不会有这个档案流传出来。目前的说法有很多啊，有一个比较逗的，就是因为巴西这个疫情太严重了，外星人看不下去了，打算过来兜售疫苗的。2020年啊，就是从美国开始承认 UFO 开始，似乎这样的事情就越来越多了。各国对外星文明或者说宇宙太空，再或者不明飞行物的关注，达到了特别高的高度。除了这次巴西 UFO 事件，在上个月，也就是4月7号。墨西哥 UFO 事件也是群体目击事件，这个视频也是很多影片误认为是巴西 UFO 事件的。这里辟谣一下，这不是一件事啊。看这个样子，我脑中突然就蹦出来这个古宁灯阵了，或者河南那个无人机表演大型的砸场。世界上发生 UFO 最频繁的是这个南美洲，这里有很多远古文明，包括纳斯卡信条、普瓦彭古、马丘比丘、麦田圈，这里还有最古老而且最神秘的民族玛雅人。就2012世界末日没，这里我要辟谣一下，人家没说2012世界末日，人家就是说旧的纪年法结束，新的纪年法开始，类似于日历撕完了一本，要换下一本了。而且这里距离南美洲比较近，有一个传说啊，就是南美洲和南极洲之间有一个通往地下世界的入口，只是传说，不信就不信啊，我们还是要用科学的眼光去看待的。还有因为南美人民日常的休闲活动就是开 party 喝酒、跳舞、喝酒、烧烤、喝酒，喝多了第二天光条条的躺在路上也不奇怪，这个时候发现 UFO 更不奇怪了。咱们言归正传，说一下各国在研究太空所做的行动。你知道吗，他们有多努力。在2019年，美国成立了美军第六大军种，叫太空军，世界上第一支独立成军的太空军事力量，由这个空军上将约翰·雷蒙德担任美国太空军的司令。而且在前几天，这个太空军的军旗弥赛福也都出来了。紧接着这个日本也紧跟美国的脚步组建太空军，这个呢是亚洲第一支以太空作为作战范围的专业部队。在2020年4月24号，中国国家航天局首次公布了火星探测任务的名称，任务名称被命名为天问系列，而首次探测任务就叫做天问一号。4月27号，美国五角大楼发布了3条 UFO 事件，正式承认拍到了不明飞行物，这个在我以前的影片讲过，想了解的大家可以去查看一下。还有4月28号，中国科学院国家天文台宣布中国天眼500米球面射电望远镜开始承担地外文明的探测任务。好了，说这些我还是有一些兴奋，但是还隐隐有一些感怀，说不清那种感觉。因为2020年有太多的意外，注定是要被载入史册的一年，不管他们是否真的要来了。但是啊，我这个心里面是有预期准备的。在2019年6月22号，有一个来自2060年的未来人在豆瓣上发帖，叫 KFK， 我看过那篇帖子，其中有句话我记忆犹新，2019年是未来10年最好的一年。我看之后心里面久久不能释怀，因为从2019年末到对比到现在这个正在发生的事情，心里面产生了很大的震动，也就是我做这一类视频的初衷。如果想听的话，评论扣一；如果想看文件的话，私信我发你。